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乌龟。那今天呢，要来玩《荒界求生》这游戏哦。那这样的话是第一集。By the way，这是一个 Hytale 的生存伺服器。那今天就先来弄一些物资好了。里面就会有木头。OK， 工作好，这个稿子，然后斧头。对了，我这个世界有装模组哦，所以我现在蹲着挖，它会整颗挖掉，它还会种回去这样。我有装一些非常实用的模组，所以就会比较方便这样。OK， 就先不要拿出来好了，因为现在也不知道可以干嘛。哇，那边是火山地区诶，这也太近了吧！你不可能那么早就过去。我知道上面有怪，只是应该会有物质。看，东西全拿下来。打不到我，哈哈。找个洞窟好了。小猪尾好可爱哦。现在的目标就是工具先换成铜的。这是破旧的房子。有箱子，有。这箱子带走。就我这一间房子也没什么东西嘛，我要睡哦。
找到洞窟了 ，Let's go。等一下，我也该这个火把。铜，来到这个很恶心的地方。这倒是蛮多矿的，呵呵。我在这边是来挖矿的，我好像讲废话。因为我没做剑，所以他斧头好像没伤害。会死，会死，先跑。会死，别。哦，我觉得需要看一下房本。重要的东西都还在，觉得桶还在吗？对，桶还在，那就好。看一下熔炉，OK。出来，烧一下，这个木头最多，没有，应该是要拿树叶。工具的话，这边就可以做铜的了。烧的时间，我先去旁边挖这个更多树。
OK， 开始烧完了。看一下4个铜可以做什么东西？镐子需要3个，斧头也需要3个。镐子先好了。然后这个就可以丢掉了。接着我们再做完斧头，这个影片就差不多了。是我刚刚看的那个，好吧，看起来不是。这感觉蛮有料的。3个，刚刚好。OK， 铜斧 ，Let's go。这个丢掉。那好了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我是龟，我们下次见，各位，拜拜。